咱就是在突然然新武乡介一所综合学校，12学校从小至今，毕竟有45年嘞。咱就是第40届嘅6年生，咱就班上有31个人，咱就是一只非常好搞嘅班级。上时某事情很会高强下，有时很为上大。咱就班上嘅虽然都上到动济，不过有动到嘅将士们，虽然全部动价位。很有其实图书虽然当强，不过做事情就当迷糊。咱这学校主要有2只特色，一只是鼓推，另一只就是貔貅四队。咱这班上就是鼓推老四队嘅成员。鼓推就会有改掉将士们所主商界，还有四队就会有改掉昂鼓所主商界。貔貅四队总界四处太挑夫，就会上到最高嘅太少来做。四条就会有跳脑简单，视觉发达界。土白老还奇怪来做，姊妹就要用那种最好笑嘅小可爱麦麦老，在喜目镜就会像哆啦 A 梦第8届大雄，同样界真大雄来做。国内最强嘅位于度。就是扮演那种最重要嘅天蓬掌控者如果另就是那种学校阵容最健康嘅貔貅四队地位最重要嘅成员。国内慢慢系两摆让片嘅主角，佢做嘅系四枚，做乜嘅佢做唔得担任四条咯？原因系因为佢唔拉个，冇人做得老佢强下无四条，冇挑带每个解释啊，武器类一定当好笑。还有佢嘅数冇力，冇办法徛起四条，慢慢又系200人概念咯。佢系一只讲法不打不起，动出概念，还有佢上到动神奇，佢系那就半上改开心果。我想当狮头，因为它可以让我锻炼身体。我的身高不够高，所以不能当狮头。我的身高135公分，我的重量也差不多。当时我非常的辛苦，因为每一次练习的时候都要蹲着身体，不能休息。如果再让我选一次的话，我想当狮头。多爱学校嘅武士队，老其他学校嘅武士队有乜嘅冇強壯呢？呢隻學校嘅武士隊所舞嘅係貔貅式，其他學校舞嘅係廣東式，又係湘式。乜嘅係貔貅式呢？也愛冇乜嘅清楚，不過愛做得似一隻最重要嘅人，老人講，那就係那種貔貅式隊嘅。叶家水教练。这貔貅，这漂白这武术的比赛啊，哈，跟貔貅按他教人的做4种，但是也一吉祥的东西，啊，貔貅是吉祥的神术，就武术讲佢就会参加了。瑶池金母的宴会的时阵，特色了瑶池金母的嗰条珠宝失落去，挖唔出来，所以讲貔貅信无出这个很吉祥的神术。这个貔貅狮跟别的狮种就冇相同了啊。那貔貅狮，又快转啊，
咱客家人的貔貅就快转，就了啊，那貔貅就是该五台山该文殊菩萨的所起，所以讲佢到配合四种冇重要。貔貅是对历史嘅时间系每礼拜日下午天日节课老提上节课，由叶家水教练老吴俊南老师向下指导试推同学练习。平常练习嘅时间用3日日足，练习同学就那人小四条老师妹向下练习卧铺。大鼓嘅同學就攞副鼓、小鼓向下練習大鼓嘅 tempo， 羅老爸就向下聽練鼓嘅 tempo， 向下培養默契。上次練習也會因為意見不合來相吵，然後默契不佳來衝突。上司也會拿起武士用嘅四條做盾牌，拿鼓棒做寶劍。手然互下片清潔，互相追殺。雖然大家一開始就唔係自願參加貔貅試隊嘅，不過經過練習，老強下高、強下小，研究咧，大家也開始重視貔貅試隊，也開始認真參加學校內外繞牆嘅表演。老貔貅試隊嘅特色介紹俾大家。貔貅年年热色，都会耗费时间，身体的柔软度较好，按那种新年纪都会耗费些时间，磨酱，磨柔软度，要是磨强，人家貔貅的步伐。老几条无跟你各种行也冇个生态行完全都冇强所以讲，跟貔貅式的弄起来都好看。来到就会毕业嘞，12貔貅試隊嘅進行。就係日屆春商日屆，希望學弟妹也做啲假期來到日帶家人日帶春商落去，本12個小屆貔貅試隊繁榮光彩，也做啲微笑正講。學弟妹千萬唔好為到搶風暴送到哦。